您好，欢迎收看中央社全球视野，我是黄家华。美国百年历史新年传统玫瑰花车游行，去年因为 COVID-19 疫情取消，今年恢复举行。即便当天气温不到十度，但仍吸引不少民众前来观赏。而自1987年参加游行的中华航空，这次以自行车游台湾为主题，打造两层楼高、16公尺长的巨型花车，上面还布置了许多台湾美食特产，一举拿下大会国际奖。而这也是华航第30次得奖。来看中央社特派记者来自洛杉矶的报道。拥有百年历史的玫瑰花车游行在美国洛杉矶热闹登场，聚集数万人前来观赏。街边人行道上还有民众是从跨年夜就来卡位，虽然清晨气温低于摄氏十度，民众热情不减。So we forgot how cold it gets at night, so we came again. 美国新年传统拥有133年历史的玫瑰花车游行，经过去年因为疫情停办之后，今年恢复举行。华航花车以自行车游台湾为主题，搭配珍珠奶茶、卤肉饭等台湾美食，吸引目光。参赛多年的中华航空这次以自行车游台湾为主题，打造两层楼高、16公尺长的巨型花车，呈现一家人骑乘单车环岛的缤纷意象。上头还布置多样台湾的美食特产，相当吸睛，也获得大会国际奖。You know, I have to design the float so that the rest of the world can understand and appreciate Taiwan. But then we also look for themes.And elements to put on the float that people from Taiwan recognize too and can be proud of. 希望让更多民众想到自行车就想到台湾，想到台湾就想到台湾的美食。那因为疫情，大家也知道，大家会越来越注重健康、休闲旅游跟家人，创造美好的回忆。所以自行车其实是很好的一种方式。透过花车宣传，强调台湾是最好的自行车旅游目的地，邀请世界旅客在疫情后来台旅游。不过近来变异株 Omicron 来势汹汹，染疫人数飙升，全美各地也不敢大意。活动现场也设置告示，提醒观众携带疫苗施打证明，并全程佩戴口罩。中央社记者林宏汉，洛杉矶报道。迎接2022，但 COVID-19 疫情仍笼罩全球。受限于防疫措施，各地跨年活动大多取消或变更形式。像是南韩首尔市最具代表性的普信阁敲钟仪式，今年改采线上举行。结合元宇宙平台及360度 VR 服务，民众可以在平台上欣赏虚拟世界中的普信阁与首尔广场，进行虚拟迎新敲钟活动，别有新意。受限于防疫措施，南韩各地的跨年活动连续两年取消，就连首尔市过往最具代表性的普信阁敲钟仪式，今年也受到疫情冲击，改采线上举行。由首尔市长吴世勋、冬奥射箭金牌国手安山，以及卖座电影《鱿鱼游戏》中担纲要角的吴永秀等嘉宾出席，共同参与敲钟仪式，为2022揭开序幕。코로나 상황때문에 이제 사실 행사가 없는데 그래도 저희들끼리 이제 나와서 이제 새해를 기념하려고 이제 오게 되었습니다尽管首尔市府提供线上直播，同时也结合了元宇宙平台及 VR 服务，让观众在家跨年更有实境感，但不畏低温，为体验跨年来到户外庆祝的民众仍不在少数。特别是跨年前的普信阁周边，人潮明显较前一年来得多。现场管制状况也宽松不少，民众可以齐声倒数，更有跨年味。在相同的防疫规范下，2022元旦观看日出的热门景点出入也受到管制。不过没关系，今年透过国立公园的 YouTube 频道直播，也能欣赏包括智异山天王峰、暹粒海上达雅公园等多处的日出美景。看着朝日缓缓升起，也让疫情下的南韩仿佛又充满希望。中央社记者廖宇阳首尔报道。在海外，中央社拥有阵容最坚强的新闻团队，全球布局居台湾媒体之首，将近30个据点分布5大洲，以台湾观点掌握全球脉动。到了
了现场之后，我的阿尔巴尼亚朋友他们非常的不喜欢有吉普赛人在现场，就非常不给面子的，当场就对他们当场当着我的面把他们赶出去。见到洪都拉斯大使的时候，他就会把你静静的抱住。哇，他男生女生？女生哦，一个妈妈，就是她是有小孩嘛，那就是看到我们就觉得像看到自己的女儿一样，就会很开心，很开心的那种，会一直拿东西给你们吃吗？去办公室的时候，我们明年就会做那个 YouTube 节目，就是我们会去开箱各个国家的大使馆。土耳其爆发经济危机，货币重贬，通膨飙升，民众勒紧荷包过日子。加上近来 COVID-19 疫情显著升温，确诊数倍增，土国政府要求民众拉长社交距离至3公尺。面对新的一年，土耳其民众挑战重重，但送旧迎新之际，大家仍不忘欢欣庆祝，苦中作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迎接2022年，土耳其首都安卡拉市中心闹区挤满人潮，民众无不想赶快送走令人荷包缩水过苦日子的2021年。遭遇经济危机的土耳其人跨年不忘苦中作乐，他们来到安卡拉市中心的科兹莱广场一起倒数，更期盼更光明的2022年。近几个月来，土耳其货币里拉重贬，通膨飙升，百物齐涨，民众实质购买力大减，普遍变穷，狱卒的心情借着跨年狂欢暂时忘却。街道上的华丽灯饰装点出浓厚过节气氛，民众在人行道上欢呼鼓掌，行经的车辆鸣按喇叭，相互挥应迎接新年。展望2022，土耳其经济困境仍在 ，COVID-19 疫情显著升温也是挑战。Benim açıkçası omikronundaki o çıkmasıyla birlikte 2022'nin ilk 3 ayında biraz daha sıkıntıları çekeceğimizi gösteriyor. Ama daha sonraki süreçte artık bu pandemide başımızı dik bir şekilde hastalığa karşı tutabileceğimiz döneme gireceğimizi düşünüyorum. 土耳其近来确诊呈现倍增趋势，卫生部指出 Omicron 变异株已成为境内主要感染源，虽然初步研判 Omicron 不会导致住院率显著升高，因此跨年庆祝没有特别设限，不过卫生部也要求民众拉开社交距离为3公尺。另外，土耳其国产疫苗最近获得紧急使用授权，加入科兴、BNT 等疫苗供应行列，已有部分民众开始追加施打第五剂。Kendimi garanti altına almak için bu aşıyı olmuş bulunmaktayım. İnşallah hakkımıza hayırlısı olur. 土耳其目前施打两剂疫苗比例达总人口的83%。国卫专家期盼国产疫苗可以鼓励对疫苗有疑虑民众转而有意愿接种，加快全民接种疫苗进度。中央社记者何鸿儒安卡拉报道。德国计划2022年底全面废核，为逐步达成目标，2021年最后一天12月31号关闭仅存6座核能电厂中的3座，朝再生能源又跨出了一大步。不过近来欧洲和俄罗斯之间地缘政治紧张，进一步刺激能源价格上扬，德国此时关闭3座核电厂，能源供应恐怕会更加吃紧。德国贡德雷明根式核电厂冷却塔冒出最后几口白烟，德国3座已经运转了35年的核电厂都在2021的最后一天正式停止发电，剩下的最后3座核电厂也预计要在2022年底关闭。而目前停止发电的这3座核电厂员工都已经着手进行最后的拆除工作。In Dremmingen, was die Gewerbesteuerzahlungen angeht, wir haben sehr gute und sehr solvente Firmen auch hier noch vor Ort, die weiterhin mit Gewerbesteuer bei uns mitzahlen. 德国力拼能源转型，肖兹领导的新政府目标是在2030年前，太阳能和风力发电等再生能源发电比例能够达到整体发电量的80%。卸任的梅克尔政府执政前期，原本希望能够延役核电厂，但在2011福岛核灾后，态度180度大转弯，定下2022年全面废核的目标。原本这6座核电厂大约占2021德国供电的
12%。肖斯政府目前打算用天然气发电来弥补供电缺口，但欧洲和俄罗斯之间近期因为地缘政治紧张，进一步推升能源价格上涨。德国在此刻关闭3座核电厂，恐怕会加剧欧洲的能源危机，也可能会影响政府的减碳目标。中央社综合报道。感谢你的收看，我们在华视频道及中央社网站都有播出。我是黄家华，我们再会。We'll be right back.